美好的一天从吃鱼开始。看一看今天大姐准备的饭菜，太丰富了。听说还有清蒸罗非鱼呢。锅里了。啊，也在锅里了。啊。来看看大姐没化妆啥样？这也太近了呀！特写嘛。这不素颜都曝光了吗？看看大姐在紧张的制作。今天是21年1月17号的下午，现在是1点钟。咱们继续停留在海南乐东石门水库，继续挑战半斤以上的大鱼。自从做了自媒体之后呢，就结识了太多的老铁，在我游钓中国的路上呢，一路的陪伴，时不时的呢会调侃我几句。昨天呢，有网友私信我，说那么多人喜欢大姐，说春雨大哥，会不会吃醋或者是生气？今天呢，借着这个机会呢，郑重的跟大家呢解释一下，春雨呢从来不会吃醋，更不会生气。一路陪伴的老铁们呢，要么喜欢大姐，要么呢喜欢春雨，这都是非常的正常的。现实中呢，春雨的生活呢，并不是特别的精彩，春雨本人呢，也不是特别的优秀，但春雨呢，始终呢，保持自信。Hello， 谦虚呢。所以呢，现实中呢，没有情敌一说，更不会去生气，因为呢，始终相信我呢，绝不是那个卖炊饼的。大姐呢也不是小潘，所以呢，就算你是西门，也没啥用。就这么自信的，充满自信，就像咱们到广东一样，没有人叫我靓仔，但是评论区呢，很多老铁都叫我靓仔。看看大姐，要靓仔这美的啊！这是什么呢？这是菠菜鸡蛋汤。好了，马上呢，饭菜就好了，然后呢，咱们就吃饭。吃完饭继续战斗，挑战半斤以上的大鱼。吃完饭开始战斗。看看下边多钓友啊！从这个角度看一下，看看热闹不？风浪还是那么大，看看这里跟战场似的。都说刮风好钓鱼，今天的鱼口怎么不好呢？看看咱上鱼了。看，上来。巴掌飞。到那个鱼库里头，我到那个更不好拿，这么拿了吧，到槽里头。风太大了，咱们收了。今天实在是没办法了，天公不作美呀，风浪实在是太大了。咱们呢，就算是留点遗憾吧。下次呢，再来挑战石门水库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最后呢，咱们再做一个简单的总结。在石门水库呢，咱们玩了3天，直到最后一天呢，才玩得明白。介绍一下当地钓友呢使用的这个线组，就是正常手竿的这个线组，就是这么一个线组，就是跟咱们平时呢小型的岸基差不多。
这个铅呢就是5颗、6颗这样吧。然后呢，前边呢是一个单钩，单钩上呢挂上蚯蚓。这个钓法呢就是传统的绷尖儿，北方人呢叫闷杆钓法，也就是无漂钓法，把它抛出去，等待吃10口，效果呢非常好。当地钓友呢每天呢钓的很多。这个水库呢，这个鱼很怪，虾滑、冻饵，包括一些罗非饵料都不好使，只印蚯蚓，就是把整条的蚯蚓挂在上面。另外呢，今天的风呢实在是太大了，包括也不能现场解说。另外呢，钓鱼的视频呢咱也没有办法录制，因为风噪太大。所以呢，今天呢咱们就分享这么多。一会儿呢，咱们就准备离开石门水库，下一站还是未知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咱们下期再见。